真好吃，点点红心好吧，这家。点完给我师傅点个红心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啊！哎呦，真的太辣！真的乖，真的。老铁们，给我师傅点个小爱心啊，加个关注啊，谢谢大家。哎呀，你真的乖。感谢大家给我师傅点个关注啊，加爱心，看一下我师傅，真的太厉害了。昨天晚上点点红心啊，给我师傅点个小红心啊，行吗？谢谢大家。
师傅真不白这样，两颗蒜吃了流泪了。眼泪都下来。这一个蒜塞都塞不进去。哎呦，哎呀，像馒头一样，太大了，来，我吃一个，我吃一个。平时吃的到哪儿？快吃啥来？这是卖你打算的，跟他磨磨。这不是整不了人家吗？你说你这次买的蒜那么大干啥？哎呦你娘，你看见了吗家人，这次买的蒜干得多大，这个别吃了，我给你拿。